们是台南美食特派员，我是云佩，我是婷，我是雨柔。我们今天呢，再帮各位介绍台南的好吃美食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就 go go 吧。下一站是我们的魔都爱玉，那我们今天点的呢？这个芒果青，那个香蕉冰，还有一个是桂花凤梨爱玉。好，现在示范香蕉冰怎么吃。这里呢有一个酱，我就这样把它捏，再滚下去。吃完啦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好，下一个。超甜，超甜，对，鱼油最爱。这价格有点偏高，但是很好吃。这铁观音根本就是很像饮料喝到的那种铁观音，然后做成饮品，超好吃。好快乐，试试看，要不要？好笑，都是口红。我的口红很好吃耶。这个铁观音很铁观音的，很铁，加快口，很铁哦。好吃，好吃，赞！一致好评，好吃。然后下一站是我们的五妃庙豆腐冰，看看这豆腐。端哟端哟！哇，这个呢是鲜奶豆腐加巧克力酱还有炼乳，那这样一大碗呢是60块。这个是抹茶豆腐加红豆，多少？也是60，也是60，就是一个料加看加什么料，就是55或者60块。嗯，好，因为我们刚刚去的时候人太多了，所以我们就外带。然后在一个比较没有人的地方露营，好，吃吧。
我要先吃一口豆腐，从上面单吃。对，我想先给你点。很嫩的豆腐，好吃吗？美食必呛，笑死。它那个豆腐啊，很像那个什么，一种布丁，很像那个吃那个，就是比布丁豆花再软一点，很这口感。好吃的，很像奶酪的口感。哦，对，而且抹茶味很重。哎，鲜奶也超好吃，就是奶味很重。我想吃红豆。那抹茶茶味很够，就是好吃。红豆没有，比较没有那么甜。嗯，红豆不是很甜很甜的红豆。嗯，哎呦，鲜奶加巧克力真的很好喝，我想要吃鲜奶。太切，我真的，它也切成一块一块，有够可爱。我真的不夸张，刚刚一到的时候，门口全部都是人。嗯，是外带的啊，跟内用的都很多，红豆超多的。但是其实他们做的速度是蛮快的，我们大概等不到五分钟吧就好了。太好喝。
你要不要吃呢？我们来到的是炉烤鸡蛋烧，然后我们点的是黑糖玛奇跟韩式泡菜，就是韩式那种鸡蛋糕，对，不是平常那种在夜市看到那种鸡蛋糕，对对对对对，嗯，好，可以试试，甜的先吃，甜的先吃，好啊，甜的先吃，就是刚烤好的，有点烫。都是一锅，两条木瓜鸡，对不对？好吧，等你们，我们两个很想，你们两个很想买鸡。哦，那个切面，你过来一个，哦，深渊巨，好香啊，那个木瓜鸡。很好吃，看两条粗粗的鳗鱼，对不对？好吃。
吃呢。嗯，它的麻吉的口感很跟平常的麻吉很不一样哎、欸。那蛋糕很像那个海绵蛋糕。啊？是要更密。嗯。好吃啊，要换咸的。换咸的。好香哦，好香哦，就是那个泡菜，先吃泡菜的味道。那泡菜是好吃的那种泡菜，很香，好香哦。哦，是这个就可以比较感，就是可以感受到比较明显的那个蛋味，那反而。里面全部都是超多泡菜了，很烫，很烫，刚烫到舌头。嗯，这泡菜有一点点辣哎、欸。它泡菜的味道很好吃哎、欸，超级好吃的。甜甜的那个蛋香比较重，鸡蛋香。是我们的。爱摩多杏仁豆腐，嗯，然后但我们没有点杏仁豆腐，因为三个人都不敢吃杏仁。应该有吧？应该我不知道哎、欸，对，这应该有吧？这个吗？等下吃看看就知道，应该是吧？啊，我们点遇见摩爱雪花冰，上面你看到这两个超可爱的 ，Oh my god， 可爱的东西。然后它上面还有加。梨旁就是一颗颗那种梨旁，然后芋泥，对，芋圆，对，下面是雪花冰。好，那我们开吃，好吃，开吃，吃。我感觉它是杏仁豆腐，对，那个质感。如果是你要吃掉，好啊，我们秉持了职业道德。我确认过它是杏仁豆腐，这味道好重哦。好，我是可以勉强接受啊，它就是对很杏仁那种，然后它的口感是比较脆的那种吧。Oh my god， 这杏仁直接在嘴里爆开，那个味道。然后米旁就是。没什么味道，就是吃点玉米。芋泥不甜哦。嗯嗯。哦，你也不甜。那它也蛮 Q 的。嗯。会不会到最后把冰吃完，留剩一块豆粉在上面？有可能。嗯，整体上都不甜。对，这个很不甜的冰。对，我要吃这个，要吃摩爱的。来挖起来！倒了，倒了，倒了！哎、欸，下面的雪花冰好像是杏仁。口味的，真快想到，对，它下面的那个雪花冰也是杏仁的，这个温摩它也是杏仁吧？应该是芋头吧？它的味道就是淡淡的芋头。
必须吃完吧，各位。好，下面是杏仁，杏仁饼。对，杏仁雪花饼。没有吃出任何的刺激。你细细品尝。You can get it 。对吧？是杏仁，整个满满的杏仁味。给你华语人震撼的感觉。不敢吃杏仁的人。就别来了呗，也不会来的。见对，好。招牌是用布丁豆花去做的，然后我们点的是半糖。对。看招牌豆花可以自己挑那种豆花的品种，看你是要布丁的啊，还是传统的啊，还是像这种三色的啊，都可以。好，那就我们开动。刚带头要讲话，对啊，对，不行吗？防疫小尖兵，可以啊，防疫小尖兵，哦，不好黑糖的感觉。我刚刚我就站在店门口，就已经闻到那个很浓很浓的那个黑糖的香味。哎，这好像拿起了。比较喜欢吃这种布丁豆花，就是布丁口感。黑糖真的很香，很甜的那种黑糖，就是稍微有点苦苦的那种。珍珠没有跟糖一起煮吗？就是只有糖果的那种，煮熟的珍珠而已，没味道。这个三色豆花很好吃哎，它三色是巧克力、鸡蛋、牛奶，巧克力也很好吃。很香，买一个外带回家，很好吃。烂掉了，我比较喜欢这个。嗯，好像还是从里面飘来那个黑糖的香味。这碗招牌真超大碗，料很多哦。结果，
才50块。CP 值很高哦。